Michael 和 Elaine 是一对夫妻，晚上睡觉時，先生打呼很大聲，妻子會磨牙，對生活造成困擾。直到他們找到了醫生。之前就以為咧，或者係有時工作個時間比較長，咁咧就睡眠不足。咁我就有一日咧就去好多個醫生嗰度去睇，咁啊醫生咧就話我一切都係比較正常嘅，咁我就揾唔到原因點解我成日都會每個禮拜有3、4次係好即係好頭痛咁樣。咁啊自從到我遇到 Dr. Ng， 咁 Dr. Ng 咧就同我介紹去做一個 sleep study。晚上你要到那儿过一晚上，它就是在你的头上啊，全部都插满了那个 sensor， 就是像那种仪器啊，看那个电波的这些纹路，它就整个晚上都有人观察那个电脑，它那正幅度的不一样，它会告诉你你在哪个 level。晚上它是拿一个机器，它是就是撑开的，撑开你的嘴，就你的嘴不能完全的关闭，你要这样。但你睡觉以后，你就没有办法再张开你的嘴。这个机器呢，就帮你把这个空气啊，更多的氧气吸进去，足够的氧氣你就不累嘛。我開始嗰陣時候咧，我有啲唔係好習慣，但係一戴上嗰陣時候，第2晚咧唔可以講一個奇蹟，但係可以覺得好有大個幫助。我一起身就冇覺得好攰，冇覺得疲勞，心臟又冇痛，咁咧就又係冇頭痛添。自從戴了這個儀器以後，他自己精神面貌也很好，所以周末的時候我們會帶孩子出去玩呀，也不見得他說累了。有幾次咧，我落班翻到屋企夜，有時咧我就真係唔記得帶，因為唔帶嗰陣時候咧，第2日咧好明顯會覺得呢度個頭部咧就開始痛，又覺得心就雖然冇痛，但係咧都係有覺得好似好重咁樣個感覺。咁咧就覺得自己好攰，咁我就知道因為我唔記得帶嗰個 sleep device， 所以咧我依家咧 every day 我都一定要記住，一定要帶。只要有打鼾的問題，不論是男女老少，這個不分年齡，我覺得您應該及時的跟你的醫生就是說一下諮詢我這個打鼾到底是不是問題。打鼾其實現在科技發達，它是一種病。它不是正常的，而且它影響你很多方面。